呀，这个是气门摇背，这一只是进气门，然后我没有料到的是，它这个培林坏掉了。你看会晃，有没有会晃？而且晃得很明显，你看晃得很明显哦。这个坏了，可是我没有买新的气门摇背啊，这样又要等料了啦。先把链条内链换好，然后再追加买这个气门的那个新的气门摇背来换好了。它这个滚珠都坏了，都稍微晃。你看这个。排气门的也是稍微会晃动了，有没有？你看，排气门的也是稍微会晃动，两个都要换。先把内链换完再说吧。再追加订零件。